支气管扩张呢，别慌，咱这么应对，看完收获大。大家好，我是呼吸科李大夫。好多的支气管扩张的朋友啊，跟我诉苦，说总是感觉痰特别多，不容易吐出来，还没完没了，嗓子里总像是有东西堵着，稍微有点小感冒呢，这病就更严重了。有些朋友呢，还时常的卡血。那么平时怎么来保养，来让这些症状轻一点呢？您要是觉得有用呢，请点个赞，转给身边有需要的朋友。首先呢，吸烟的朋友一定要把烟给戒了。循序渐进的戒烟，也尽量别长时间的待在有害粉尘或者污染的环境里，给支气管呢一个干净清爽的呼吸环境。其次呢，安排好休息时间，不要太累，别老熬夜，养成一个好的生活习惯，这样呢身体才能够自己的慢慢变好。再者呢，饮食上要多注意，支气管扩张的朋友呢要管住嘴，太油、太辣、太凉的重口味的东西呢不要吃，还有像阿胶呢、人参、虫草这些容易上火的补品也不要碰。不然呢，痰会更多，卡血呢，风险也会加大。还有呢，就是要注意保暖，不要着凉感冒，这样能少得呼吸道的感染。支气管扩张症呢，就不容易复发。这里我再强调一下，支气管扩张症的病人，只要能够把痰排得顺顺畅畅的，咳嗽起来不费劲儿，就能够维持病情的稳定，少住院。最后呢，对于痰液特别粘稠的朋友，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呢，间断服用一些化痰的、促排痰的药物来进行治疗。一般呢，不建议联合多种的化痰药物来治疗，同时也建议进行一个体位的排痰。物理排痰的方法呢，能够维持病情的稳定。这呢，都是我多年临床经验的总结，希望大家呢能够记住这些保养的方法，给自己的健康加把锁。关注我，带您学习更多呼吸健康知识。